外交部宣布，俄罗斯总统普丁将应习近平邀请，在5月16号至17号到中国进行国事访问。访问期间，习近平主席将同普京总统就中俄建交75周年背景下双边关系、各领域合作，以及共同关心的国际地区问题交换意见。克里姆林宫透露，此次习普会将讨论双方伙伴关系与策略合作，并针对迫切的国际与区域议题交换意见。普丁将在北京与习近平见面，出席俄中建交75周年暨俄中文化年开幕晚会，并与中国国务院总理李强讨论中俄经贸文化合作事宜。另外，普丁还会走访与俄罗斯往来密切的东北大城哈尔滨，出席第8届俄中博览会、第4届俄中地方合作论坛开幕式，会见哈尔滨工业大学师生。这是普丁第5次就任总统，首次对中国进行国事访问。上次两人见面的时间是2023年10月，普丁飞到北京出席“一带一路”高峰论坛，在场边与习近平举行两国会谈。Безусловно, этот визит и для наших стран, и для всего мира будет иметь, на мой взгляд, особенно важное значение в силу целого ряда причин и внутренних, и внешних. 普丁自从进攻乌克兰后，受到多方国家制裁，但中国始终没有制裁，甚至是谴责俄罗斯。5月初，习近平对法国进行国事访问，与马克宏共同呼吁趁巴黎奥运的契机，全球停火止战。而外界认为，这次习普会很有可能实现全球止战的一大宏愿。记者综合报道。